嗨大家，今天介绍的是一本英文童谣有声书。这一本呢会推荐跟0岁以上的孩子共读。孩子呢他还是宝宝的时候，他还不会去操作，那没关系，我们用听的。那等他大一点的时候，他就可以按咯。我觉得这本它很有趣的地方是呢，它全部有10首歌曲，然后10首歌曲呢，它还有自己的音效哦。那我们就来听听看。这边有开关，然后可以切小声，然后大声，我把它切到最大声。我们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呢？好，然后你会发现呢，当你在按那音效的时候，你会一直想要去按它，我觉得很有趣。那这一首呢？可以想象，如果家里有一个人在睡觉的话，应该会觉得很崩溃，说为什么没有停止？那这个呢？这个。这一本呢，它的插图每一页都画得好可爱。然后你想让它停止的时候，你就再按它一次，它就停下来咯。那这一首呢？好，那我们来用这一首做 ending 吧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然后玩完了，结束了，要记得把电源关起来哦。好，那这本先介绍到这。